哎，你好，我2个人，蹄花可以吃了吗？可以吃。可以了，来2个蹄花。好，我再点2个菜，我来个那个粉蒸肉、真的，蒜泥白肉，蒜泥白肉拿出来。哦，鱼香肉丝也来一个。要得。啊，鱼香。鱼香。我再来一个那个尖椒兔子。还炒个尖椒兔，他们。对面就是厨房。哇塞，这现煮的蹄花，哇，太漂亮了。这一只多少钱，姐姐？40块。哇塞，这是我的哈。哎呀，漂亮，谢谢你。哇塞，都是现蒸的。这个是粉蒸肉。这是啥，姐姐？肥肠啊！肥肠。哦，这是肥肠。大蹄花，粉蒸肉。哇塞，上来一大盆饭，这太多了，有点。蒜泥白肉。哎呀，漂亮！这红油，哎，姐，你算一下一起多少钱？我先扫给你。吃了结账。啊，吃好结账。哎，好。哇塞，你瞅瞅这红油，这棒极了啊！哦，鱼香肉丝，好嘞，谢谢。上菜速度极快啊！哇，这油香肉丝，你瞅瞅，我的天，这全是这大粗的肉条子。环境真的非常有感觉，就搭了一个棚，往这一坐，感受棒极了。一上桌，满满一大盆饭先上来了，这个肯定是吃不完，主食毕竟吃的少。蹄花，还有这灵魂小蘸料，先来这心心念念的蹄花，我的天哪，老酥烂了，巨大一只，这一只是40块，哇，馋这一口真的太久了。拿这灵魂蘸料给它上来汤汁，我入口即化，妈呀，这口感真是绝了！直接给它怼到这个小碗调料里面，你看起来它红彤彤的，但是它并不是特别辣的那种，就这个香辣，哇，浓浓的。辣油里面微微带一点点酸味，特别容易脱骨。我的天，香惨了！哇，你听到这个骨头与这个不锈钢桌子的碰撞，太爽了！这一口下去。真的，一口下去巴适惨了，再整一只，哇！你看这筷子都夹不断，你瞅瞅这酥烂程度，必须拿着料汁给它浇给，妈呀，你就闹吧！轩满峰顶，这太香了，这啊，无敌，真的好吃惨了，一定要给它蘸满这个辣子。就这蹄花，我感觉我一个人干个10个8个不成问题，完全没有一丝一毫的膻味，一点都没有，一口下去老爽了。这根本就不是在吃蹄花，简直就是喝蹄花。哇，再配上一口这蹄花汤，哇，很厚重，但是也是一点异味都没有。等下要再追加2个蒜泥白肉，这一盘28块，上面是一层大蒜末，哇塞，看着这满满的红油，谁能不馋这一口？哇，刚刚做好，还是有点温热的。你看着这满满的辣子，实际上是只香不辣，入口是一个甜口，底下是垫着这个绿豆芽，整一口这豆芽子啊，一定要给它蘸满这个红油。哇，很脆，我还是这肉带劲。豆芽子跟马上就吃了，鱼香肉丝。28块，哇，也是满满一盆，哟，吃出虾线来。我天，你瞅这多实在，这量是真不小。no 啊，你瞅瞅，哇，爆炸好吃，入口是这个甜口。说实话，我头一次吃到这种口感的鱼香肉丝，它的肉非常扎实，非常的厚实，酸甜调配的恰到好处。辅料是一个大葱，一股剁椒的那个清香味儿。配饭一绝，你就拿这肉丝往这饭上一盖，真的这菜量太扎实了，我天！配上一口饭，轩饭风里嘎嘎下饭，妥妥的饭遭殃。粉蒸肉20块钱，满满一大坨，上面是粉，底下才是肉。这啥？先来一块这个不知道是啥。这肉呢？哦，肉在中间，在这里。瘦肉。这马上到手。尖椒兔子，哇，满满一大盆，哇，这量你瞅瞅，这一盆是35块钱，哇，这性价比。这兔子全部是切成这种小丁，超级的嫩，哇，真的好香，这个肉真的4个字来形容，麻辣鲜香。它真的特别的入味，带着这个小骨头，你一嚼咔嘣咔嘣的，哇，真的好好吃。兔兔这么可爱，怎么能不吃兔子呢？哇，真的爆炸香。
感觉一吃停不下来。它这个兔子肉应该是酱过的，真的好入味儿。它把这味道已经非常完美的锁到这个肉里面去了。每一块肉都是又弹又嫩又入味儿，非常惊艳。哎，姐姐，我再加2个蹄花。加2个。哎，对，再加2个。蹄花。哇，再加2个蹄花。哎，姐姐，我就不要汤了，你直接给我捞蹄花就行。哎，这可以再捞一只。要调料吗？啊，调料要，这个是灵魂，这个要2个，太好吃了这个。好吃。太好吃了。哇，热气腾腾，全是现煮的。你瞅瞅这几大锅，妈呀，棒极了。哎呀，好了，谢谢您，灵魂蘸料。哦，谢谢。说实话，就这蹄花，真的一吃一个不吱声。这个灵魂小蘸料给它轻轻一搅拌，直接往上浇盖，真的一口下去80餐喽。哇，肥肥糯糯，真的，但是完全不腻。一口下去，直接封神，蹄花汤一喝，哇，你说这玩意谁发明的？太舒服了，真的，整个捞起，哇，正好掉在这个料汁碗里面。另外一碗小料汁儿，给它轻轻搅拌，直接给它浇给，哇塞，全部短短的，太滑嫩了，真的，闹吧，哇，真的香惨了，一口下去，啊，太容易脱骨了，妈呀！你看这骨头，一拽就掉。我要把这块猪蹄给它全部脱骨。此时此刻我已经变成了脱骨机器人。这简直是一种享受，糯到不行。说实话，就这蹄花，我和马上的2个人，就今天干个10只8只完全没有问题。但是毕竟这40块钱一只，这价格让我望而却步了。还是收着点，但真的香的太离谱了，妈呀！然后再配上一口饭，蹄花一怼，相信我，来到重庆别一直惦记着火锅了，这蹄花同样也值得你惦记。最后一口全部带走，香惨了，朋友们，干干净净，买个单去。哎，姐姐多少钱？我买下单。我们是4份蹄花。对，4个蹄花多少275。好，你扫我哈，好嘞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是吗？哎呦，感谢，可以，非常荣幸。今天2人消费275，4只蹄花，4个炒菜，总体的性价比还是可以的。好了，下期再会。